盘点仅次于阿尔宙斯的6只宝可梦。1. 帕路奇亚。帕路奇亚是神奥神话中由创世神阿尔宙斯创造的宝可梦之一。在远古的喜翠地区，它被珍珠队误以为是神奥大准，因为理念不同，所以珍珠队和金刚队也是会经常发生冲突。但其实神奥大尊形容的是阿尔宙斯，他只是阿尔宙斯麾下的掌握空间的神。至于空间神的实力有多强，从剧场版中就能看出一二。即使是恶魔神达克莱伊也顶不住帕洛奇亚和蒂亚卢卡的合力一击，更别说他们仅用战斗的余波就能够让白羊镇濒临毁灭。然后到了宝可梦旅途里，帕洛奇亚和蒂亚卢卡再一次发生战斗，因为动静太大，直接就导致时空紊乱，而他们也趁机被异世界火箭队利用阿尔宙斯的力量给控制了起来。从这里可以看出，能碾压他的也就只有阿尔宙斯了。2. 蒂亚卢卡。蒂亚卢卡是帕洛奇亚的死对头，也是掌控时间的神兽，当然它也同时是阿尔宙斯创造出来的。不过比起帕洛奇亚来说，控制时间能做的事情可就太多了，像是剧场版中他们3兄弟被阿尔宙斯暴揍的时候，蒂亚卢卡就让小智他们穿越，强行改变了阿尔宙斯毁灭世界的想法，并且还让阿尔宙斯直接欠了小智一个人情。也难怪粉丝们经常会戏称小智最大的后台就是创世神。言归正传，蒂亚卢卡在实力上应该是要比帕路奇亚要强一点的，毕竟在剧场版一开始的时候，他就用时光咆哮直接把帕路奇亚打跑，只不过蒂亚卢卡也只是小有优势，并不能像阿尔宙斯那样绝对碾压。不过说他是创世神之下最强几只神兽也是没什么问题的。3. 奇拉蒂娜。奇拉蒂娜是三龙神的老大哥，在剧场版中，他因为被帕路奇亚和蒂亚卢卡大战的余波给惊扰，所以见到蒂亚卢卡后就直接大打出手。虽然说奇拉蒂娜实力很强，但还是对擅长跑路的蒂亚卢卡没有半点办法，以至于在见到谢米能打开空间后，就急不可耐的想让他帮助自己。可结果奇拉蒂娜凶神恶煞的模样，让谢米误以为是要吃掉他，导致前面很长一段时间都让人觉得他是反派宝可梦。可即使他在三龙神中实力最强，但面对阿尔宙斯还是有点不够看的。而且在胡帕剧场版中，奇拉蒂娜被果神逼跑也是名场面，只能说这个老大除了欺负了蒂亚卢卡一次，就全程在吃瘪，是真的太倒霉了。4. 胡帕。很难想到能够控制一群一级神，创造出无数名场面的宝可梦，居然是一只幻兽。要知道，在最开始几个时代，幻兽大部分都只是作为吉祥物登场的。虽然说后面出现了战斗力强的达克莱伊和比克提尼这样的宝可梦，但也没有哪只幻兽能够硬刚几只一级神，并且还逼得阿尔宙斯亲自出马解决的。而在这之前能够有这待遇的，也就只有神奥三龙。由此看出，胡帕的实力完全可以媲美，甚至超越最顶尖的一级神，是仅次于阿尔宙斯的最强幻兽。5. 无极泰纳。无极泰纳来自于远古2万年前的陨石上。听到这里，大部分人第一时间都会想到幻兽戴欧奇西斯，但是无极泰纳的牌面可不是戴欧奇西斯能够相提并论的，毕竟它的出现可是直接影响了嘎拉尔地区几千年，而它在普通形态下，当地的喷火龙也能和它硬碰硬，只可惜运气不好，没能及时收服无极泰纳，以至于让它直接无极巨化，种族瞬间飙升到宝可梦史上最高。只可惜他碰到2个宿敌苍响和藏马然特，从而再次被封印。虽然无极泰纳没有过多的表现机会，但凭借着需要2只一级神联手封印，加上对地区影响范围极深，所以也是有资格仅次于阿尔宙斯的。6. 光辉大神。光辉大神究极奈克洛兹玛是阿罗拉地区的最高神明，也是种族值首个超越阿尔宙斯的神兽。从名字就能够看出，光辉大神是给阿罗拉地区带来光的宝可梦。不过在失去光后，他的实力就会被极大削弱，这和阿尔宙斯没了石板一样，有了弱点就有了击败的方法。可即使奈克洛兹玛失去了光，那也还是能够轻松打败索尔加雷欧和露娜雅拉，将他们吞噬。设定上实力还是非常强的。在宣传宝可梦究极日月的时候，有一张图就是光辉大神同时对付超梦、伊佩尔塔尔、凤凰以及泽尔尼亚斯和裂空座。由此可见，光辉大神的实力是公认的强，而且他还能够拥有复苏世界的能力。即便是阿尔宙斯比他强，那应该也没多大差距了。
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所有内容，咱们下期见啦。